和江雪重生后，他说要改命，于是他抢先选择了来孤儿院领养的豪门程家，剩下我等的亲生父母来相认。前世我跟了程家，成了程家少爷程子敬的心尖宠，而被亲生父母带走的江雪却被家里的养女霸凌欺辱，又看着我风光无限，于是极恨地拉着我跳了楼。所以这辈子他要当程家千娇百宠的小公主。殊不知程子敬是个疯批，程父更是个色批。程家并不是福窝，而是地狱，他要替我进地狱，我怎么能不成全？爸爸妈妈，江雪一看到走进孤儿院的程远阳和宋云瑞，眼睛一亮，扑进了他们怀里。你们跟我梦里的爸爸妈妈好像，让我跟你们回家好不好？江雪和我本就是孤儿院里长相最出挑的，此时她刻意打扮过，穿着公主裙，头上绑着蝴蝶结，像个小公主一样，是这里所有人中最耀眼的存在。程远阳看着精致娇憨的江雪，眼里露出别有深意的笑意，跟宋云瑞满意的点了点头。江雪生怕我像上辈子一样抢了他的风头，于是刚刚故意弄了我一身泥巴。就你也配进程家？我才应该是偶像剧女主，你就等着去江家受苦受难吧，那才是你的命。临走时，江雪还冲着角落里的我得意洋洋地勾了勾嘴角。我知道他也重生了，不过他并不在乎我是不是重生的，他只对我上辈子拥有的一切势在必得，以为只要跟了程家，那些光鲜亮丽的东西就是他的。可是世界上哪里有免费的午餐呢？程家是家财万贯，看起来体面阔气，但实际上他们还有不为人知的一面，阴暗不正常。程子敬是个疯批，动不动就发疯，以折磨人为乐。我刚去程家时，程子敬就坦言我不过是他父母给他找来的玩具，他像对待一个布偶娃娃一样摆布着我，只要我稍有反抗，他就开始发疯折磨我，用鞭子抽打我，用蜡烛在我身上烫下无数红痕，或是把我像狗一样拴起来，在角落里跪趴一天。宋云瑞早就知道他儿子有这个毛病，所以对我的遭遇见怪不怪，甚至还慢条斯理地威胁我，你在这个家里的价值就是子敬决定的，你最好无条件服从，不要自讨苦吃。我也尝试过逃跑，可是很快就被他们抓了回去。程子敬用尽手段折磨了我整整一天一夜，我差点在他手里丧命，然后他又在我的脖子和双手双脚套上了铃铛，只要我一有风吹草动，铃铛就响。我再也不敢逃了，也终于乖乖认命，对程子敬百依百顺，想方设法地讨好他，无比乖巧。后来他说他爱上我了，说要一生一世跟我在一起。他真的是个疯子，折磨我的时候心狠手辣，爱我的时候又无微不至，高调到人尽皆知，甚至还要跟我结婚。但他依旧控制霸占着我的一切，我根本就没有自由。我在他手里屈辱求生，步步为营，终于有机会复仇，却被江雪骗到楼顶，被他拉着一起跳了楼。江雪说我抢走了本该属于他的生活，所以他死了，我也别想活着。如今他满心欢喜的想要去当程子敬的小娇妻，然而他真的能在程子敬手里活下来吗？就江雪这个蠢货，我倒想看看他能坚持到什么时候。我爸妈很快也找了过来，我顺利回了家。他们知道江雪已经被程家认领了，也只好认了。反正程家是豪门，江雪去了他们家是去享福的，也没什么好担心的。你就是江月？江曼看向我的目光里充满了敌意，口气轻蔑。我从容地应对着他的打量，心里暗道这个养女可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前世江雪在他手里吃尽了苦头，万念俱灰，只能一死了之。江月，你怎么不死在外面？为什么要回来跟我抢爸妈？不过你既然回来了，我也会送你份大礼的，你可要准备好。趁人不注意，江曼凑到我跟前低声说道，目光里充满了愤怒。江班的大礼来得很快，我刚转到跟他一个班没两天，班长书包里的班费就不见了。由于金额较大，班长就叫来了老师。江班提议搜身搜书包，因为事发突然，班费肯定还在偷窃之人的身上。说这话的时候，他有意无意地扫了我一眼，毕竟年纪小，有心机却藏得不够深，他把戏还是太嫩了些。很快就轮到我了，江班冲在第一个，他一边蛮横地抢过我书包，一边轻蔑道，江月，不会是你拿的吧？你来之前班里可没丢过东西的，你可别干什么让爸妈丢脸的事情来。然而江班几乎将我的书包翻了个底朝天，却一无所获。他不甘心地又将我书包里的东西都倒了出来，然后并没有他想要的东西，最后却在他书包里找了出来。不可能的，不是我拿的，我是冤枉的，这不该在我书包里。我明明……江班的解释没人听得进去，老师也说了句下不为例后没再追究下去，只是大家看他的眼神不一样了。回家后江班怒不可遏地想要教训我。行啊江月，你敢陷害我？我唇角轻轻一扬，不过是以牙还牙罢了，你不过是一个鸠占鹊巢的野鸡而已，还以为我怕你。江月你找死，你敢这么骂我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？江班气得跳脚，抡起胳膊就狠狠给了我一耳光，力道之大，我耳朵都在嗡嗡响。我扯了扯嘴角，皮笑肉不笑的开口，就这点本事不够看啊小怕菜，你看我给你演示一下。说完我就在江班疑惑的目光中抬手又给了自己两嘴巴子，紧接着我又砸了半屋子的东西。吵闹的动静很快将我爸妈吸引了过来，他们一推开门就看到我趴在地上肿着脸哭得不能自已。爸爸妈妈，你们还是把我送回孤儿院去吧，求求你们了。我委屈的嚎啕大哭。我爸妈着急地问道，这是怎么了？你慢慢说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江班反应过来了，愤恨地指着我骂道，江月你这个疯子，你敢陷害我。爸妈，这都是江月他自己弄的，他在陷害我。然而我高高肿起的脸颊，乱糟糟的房间，以及我此时表现出来的恐惧和狼狈，让江班的说辞并无可信。不是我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今天班长的班费丢了，最后在江班书包里找到了，他就威胁我承认是我偷的，我不肯他就生气了。爸爸妈妈，你们送我回去吧。江班说你们是他的爸妈，我只是半路杀回来的野种，他还说让我去死。我抽抽搭搭的说着，越说我爸妈的脸色就越黑。江月你闭嘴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江班气急败坏的踹了我一脚，我也顺势躺倒在了地上，露出痛苦的表情。其实他踹的也没那么狠，只是我表演的夸张了些而已。江班你住手，你太过分了。江班此时已经百口莫辩了，无论他说什么都无济于事。第二天去了学校，班长看到我红肿的脸和眼睛，便关心地问我怎么了。昨晚江班打的，我低头轻声回答。
很快，大家就都知道江班因为自己偷了班费被发现，然后恼羞成怒，对我大打出手。气得江班冲过来想跟我理论，可是我像是见了鬼似的，惊惶不安地躲在了班长身后。江班，你干什么？你们不是姐妹吗？更何况江月刚回家，你没必要这样欺负人吧？班长不满地为我主持公道。围观的同学们也正义感爆棚，纷纷替我说话。听说江雪是收养的，人家江月才是正儿八经的江家女儿呢。啊，真的吗？那他怎么敢这么对江月啊？哪来的底气欺负人家真正的女儿？什么人呢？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江班竟然这么恶毒，太过分了。江月真可怜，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好不容易回了家，家里还有个养女耀武扬威，周围的窃窃私语一字不落的全落到江班耳朵里了，气得他都快要炸了，看向我的目光又凶又狠，毫不遮掩。得，这又坐实了他欺负我的名声。我获得大家的怜悯同情后，江班再想霸凌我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同时我在家乖巧懂事，在学校聪明好学，第一次考试就拿了个第一名，原本一直是第一的江班沦为第二，我很轻松地赢得了所有人的赞美和肯定，但原本还想靠成绩打压我的江班气得要死，只能不断用语言攻击我，却不敢动我一根手指头。打了我是什么结果，他是太深有体会了，哪里敢再随便动手。可是我越来越优秀，老师和父母都更偏向我了，江班就坐不住了，他拿钱去找校外的小混混，想让他们狠狠修理我。然而那个小混混是个不老实的，一边接过江班的钱，一边掐把江班的脸蛋，这一幕都被我拍到了。于是还不等小混混来找我麻烦，江班和小混混的亲密照片已经传得到处都是了，类似于江班自甘下落跟小混混谈恋爱，还自掏腰包养着小混混的流言也传得沸沸扬扬，以至于上次班费被偷的事也给牵扯了出来。怪不得江班偷班费，原来是为了养小混混。只是别人养着那都是飘着小鲜肉的，江班年纪轻轻的，不仅偷钱学富婆玩养着，还养着了个贼眉鼠眼的小混混，什么口味啊？这简直是能令人津津乐道一整年的笑话。这事都惊动学校了，班主任给我爸妈打电话让他们来学校。我爸妈正因为家里丢了些现金和首饰大发雷霆呢，却又从老师嘴里得知江班的光荣事迹后，脸都黑透了。我继续火上浇油，爸爸妈妈，大家都说上次江班偷班费是为了那个小混混，那家里丢东西会不会也是？我欲言又止，但意思很明确，家里丢东西应该也是江班偷了养小混混去了。我爸妈听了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来，真可笑，养了个白眼狼。半晌我爸才从牙关里挤出来这么一句话。当晚我爸第一次对江班动手了，夹杂着他失望透顶的呵斥。江班声嘶力竭地解释着，可是他这会越大声我爸就越生气。还敢顶嘴，你从哪里学的一身臭毛病？最后江班的脸颊一边一个红手印，看着怪滑稽的。他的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，扑簌簌的直掉，表情却愤怒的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。其实家里丢东西这事儿，江班的确是冤枉的，因为那是我做的，谁让他先招惹我的？以为我是江雪那个蠢货，任由他搓圆捏扁。经此一事，江班不管在学校还是在家里，那叫一个声名狼藉。不过这之后他倒是学乖了，变得沉默寡言，老老实实的也不惹事，只是时不时看向我的眼神带着浓浓的仇恨。他迟早是个祸害，我明白不能放任下去，还是得早点解决的好，以绝后患。这天我妈带我和江班去买东西时，竟然碰到了江雪。只见她陪着宋云瑞在逛街，她浑身上下都是国际大牌，连头上戴的发卡都镶满了钻石，整个人贵气不可言。只是她精气神却不大好，唯唯诺诺地跟在宋云瑞后面，神色憔悴。而江班也看到了，眼中流露一丝艳羡。我心里很快就有了个念头，便对江班说道，你知道吗，她是江雪，本来应该跟我一起回江家的，却被顶级豪门收养了，成了名副其实的公主呢。江班一愣，随即冷笑起来，怎么，你很嫉妒是不是？明明都是一样的身份，他却成了豪门千金，而你却要像蝼蚁一样过完这辈子。所以说你这个人就是贱，命也贱。我也不恼，笑容不变地继续说，我有什么好嫉妒的，她可是我亲妹妹，她过得好我自然开心。当然如果变成是你进了成家，那我肯定难受得要死。说到这儿你才更可怜吧，我本来就是江家女儿，回家是天经地义，而你呢才真的是父母不祥的野种，坏人贱命，明明都是收养。看看我妹妹，再看看你自己，你这辈子也就配在我家蹭一辈子了。我建议你还是学会低声下气，夹紧了尾巴当好你的下水道臭老鼠吧。江班气得脸颊通红，身体都在微微颤抖，眼中燃着熊熊怒火。江月，你不要太过分。我却不屑嗤笑，什么东西啊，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江月，你给我等着，你迟早会跪着求我的。对此我鄙夷的笑，傻瓜。江班他花了很长时间才让自己冷静了下来，然后朝着江雪那边大声叫道，江雪。江雪和宋云瑞都回头看了过来，江班拉着我不由分说的快步走了过去。阿姨好，我是江班，她是江月，我们跟江雪是姐妹的。江班很有礼貌的跟宋云瑞打着招呼。宋云瑞没什么表情，点了点头，你们好。江班还想说什么，没想到这时候一辆豪车停在了路边，车窗落下，露出程子敬那张英俊帅气的脸。我低下头，在第一时间假装漫不经心的转过了头，前世他加注在我身上的痛苦和噩梦历历在目，我生怕自己跟他对视上会不由自主的露出破绽。而江雪看到程子敬时，身体却微微发颤，眼神里充满了畏惧。但是为了打击我，上车的时候他冲我逞强道，江月，这辈子我赢定了。我面上不动声色，心里暗暗冷笑，江雪的骨头不硬，嘴巴是真硬。他连江班这种上不得台面的小手段都斗不过，还有本事挨得住程子敬的折磨？还赢定了，赢个鬼呀。江班望着离去的车子呆呆的出神。于是我嘲弄道，看见程家公子了吗？那可是天之骄子啊，出生和长相无可挑剔，他可是把江雪当掌上明珠宠着呢。哎，真是人生如戏，你是不是很希望被程家收养啊？只可惜你这种卑贱的人不配。江班怒火冲天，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江月，别欺人太甚。晚上的时候，江班就跟我爸妈提议道，爸爸妈妈，我们找个时间去看看江雪吧，毕竟她也是我们的家人，不禁一个人孤零零的在程家多可怜啊。
我爸爸皱了皱眉，以后别说这种话了。我们家的人就在座的这几个，成家人跟我们没有关系，不要乱攀关系，免得丢人现眼。我妈点头同意。我爸妈经济条件其实还算优渥的，但是比起成家那就什么也不是了。他们骨子里的骄傲不可能让他们卑躬屈膝的去讨好成家，把自己沦为笑话。江曼却不明白这点，被反驳了还不高兴的嘟囔，可是江雪毕竟也是爸妈的亲生女儿，你们也不心疼一下她吗？再说了，我们就是隔三差五去看一下她而已，怎么就不行了？要是我们无动于衷，成家还以为我们家多冷血无情呢。本来江曼闹了那么多幺蛾子，我爸就对她没什么耐心了，此时看她还敢絮絮叨叨的顶嘴，于是用力拍了下桌子，你能不能学学小月乖巧懂事点，要是实在学不会就闭上嘴吧。江曼吓了一跳，然后闭嘴了，眼泪却吧嗒吧嗒的掉落在桌子上。周末的时候，江曼就偷偷找江雪去了，只是她在成家别墅门口守了一天都没能进得去。江曼不肯死心，又逃课直接找到江雪上学的贵族学校去了，结果当然也是没见上面。其实她打的什么主意我一清二楚，毕竟那次见了程子敬后她就开始犯起相思病了。也是程子敬外在条件确实得天独厚，如果不了解他的为人的确容易被迷惑，尤其是江曼这种本就心术不正之人，看上的不仅是程子敬的人，更是他的条件。然而江曼绞尽脑汁却根本见不到程子敬一面，倒是见了江雪一面却被他狠狠挖苦讽刺了一遍，想要靠江雪接近程子敬根本就不可能。江曼一度有些灰心了，于是我又给他打了点鸡血，顺便支招，就你这种货色还想打程子敬的主意，偶像剧看多了吧，要不你也学学偶像剧女主的深情，天天去程家别墅守着，程子敬说不定哪天就注意到你了呢。我的嘲笑被江曼听进了耳朵里，于是开始了每天的守株待兔，一放学就去，风雨无阻。如我预想的一样，程远洋留意到了江曼，并将被雨淋的湿漉漉的他带回了家里。我知道程远洋是个什么东西，他伪善不正常，表面看起来是事业有成的企业家，实际上却是个不择手段的畜生，身上不知道背着多少条人命，恐怕他自己都数不清自己干了多少伤天害理的事情。前世我进了程家大门的那一刻起，他就把我当成势在必得的猎物，最开始的逐渐露骨的言语骚扰发展到了装作不经意的肢体接触，甚至有一次程子敬不在，我在卧室里听着耳机享受着来之不易的短暂的自由，却突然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，好像背后有什么东西在对我虎视眈眈，猛地回头看过去，顿时吓得头皮发麻。只见程远洋赤身的站在我的房间门口，带着恶心的笑容盯着我，仓皇一瞥间我看到了他毫无遮掩且高高隆起的部位，我惊叫出声，刚想拿什么东西自保时，程远洋却气定神闲的说他走错房间了，让我不要大惊小怪，然后不慌不忙的转身离开。他走之前看我的那个眼神恶心的我连着做了几天的噩梦。这之后程远洋又安静了一段时间，在程子敬面前虚伪的表演着父亲的角色，然后又趁着程泽出门悄悄摸进了我的房间。这次他竟想霸王硬上弓，小坏人被我儿子用了那么多次，也让我用一次吧。程远洋一把扯开被子，身体直接扑了上来，没想到抱到怀里的并不是期待中的软香温玉，而是高大健硕的身体。谁？程远洋僵住了，下意识地问道。下一秒一把冰冷锋利的刀子就顶上了他的脖子，随即程子敬阴恻恻的声音响起，爸，我记得很早以前就跟你说过，我的东西不许任何人染指。你怎么敢呢？爸，程子敬的占有欲强到不正常，况且彼时他已然将我视作心爱之人，如果此时换作是其他任何人，他手里的刀刃会毫不犹豫地挥下，但毕竟是他亲生父亲，因此值得忍的这一次。不过经此一遭，他俩本就不怎么深厚的父子情谊也算是名存实亡了。那晚程子敬连夜带着我翻了出去，如此不正常好色之徒，面对送上门来的江曼怎么会无动于衷？于是从那以后，江曼开始频繁地进出程家，不遗余力地吸引着程子敬的主意。江雪到底是道行不够，哪怕被折磨得体无完肤，还是没能得到程子敬的联系，反而被蹂躏得更狠了。所以在看到江曼后，便想把他拉入无间地狱，让他当自己的替死鬼。江曼对此得意洋洋，几次三番地跟我炫耀，说程叔叔有多喜欢他，程子敬也对他温柔以待，连江雪都在巴结自己。江曼不仅幻想自己会嫁给程子敬，而且还狠狠威胁了我一番，说早晚会让我像猪狗一样跪在他脚边求饶。对于江曼的变化，我爸妈都察觉出不对了。面对他们的质问，江曼满不在乎的嗤笑，不要假惺惺的装模作样了。亲生女儿在程家当养女，养女在程家当女主人，你们心里快要高兴疯了吧？非要装什么清高，虚不虚伪？我爸妈气得不轻，我温声细语的劝道：“爸爸妈妈，你们别生气了。江曼向来是有主意的人，他既然决定了，我们再怎么说也没用的，那就随他去吧。江曼，毕竟我们还是一家人，你想要追求什么，我们也不阻拦。但是希望你在做任何事的时候，多想想爸妈，不要伤了我们家的名声，给爸妈留点体面，好不好？你也放心，纵使你追求不到程子敬，你就回家来，到时候我们还是和和气气的一家人。”我爸听言叹气，还是小月懂事。江曼，你要是能多学学小月，又怎么会这么自轻自贱？江曼一听这话就炸了，随手抄起桌子上的花瓶狠狠砸到了地上。我自轻自贱？你凭什么这么说我？我不过是念着你把我养大这点情分才叫你一声爸，你还没完没了的蹬鼻子上脸是不是？真以为我无亲无故就好欺负啊？别以为我没看出来，自打江月到了这个家，你们就看我不顺眼了。既然这么看不上我，那当初何必收养我？还不是想利用我给自己树立慈善家的形象？你们都已经这么虚伪恶心了，凭什么又要高高在上的批判我追求自己的幸福？还有你江月，你对我做的每一件事我都记在心里，你等着吧，我会让你付出代价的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我爸再也听不下去了，一巴掌抽了过去。混账东西，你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简直不配做我江家的女儿。江曼此时什么顾忌都没有了，她以为在程家得了两日的好眼，就觉得自己有登堂入室的资本了。相比之下，江家又算得上什么？哪里值得她再忍辱负重？不配做你们江家的女儿？江曼冷笑起来，表情凶狠，我本就不是你们江家的女儿，既然这么讨厌我，正好我也受够你们了，那就一拍两散好了。放心，离开你们这一家狗东西，我只会越来越好。
对了，敞开大门等着吧，或许过不了多久，你们的另一个宝贝女儿也该卷铺盖回家了。说吧，她简单拿了点东西，就直接投奔程家去了。程家倒也收留她了。我明白程家父子是怎么想的，江安长得不算太出挑，但胜在气质清纯，再加上身姿曼妙，又积极主动，有求必应，这样听话乖顺的玩物自投罗网，哪有拒绝的理由。而江安能吸引程子进的好处，我想大概就是他的皮肤了。不得不说，用肤若凝脂来形容江安的皮肤一点也不为过。程子进的那些见不得人的癖好，我再清楚不过了。如今他已然对江雪失去兴趣，这个时候江安便顺理成章的引起他的注意了。我知道江安进了程家，那必定是要遭脱几层皮的罪，所以就暂时放下了这事儿，专心学习起来。我早就想好了，这辈子我就要踏踏实实靠着自己过自己想要的生活，所以当然得好好学习。我再也没见过江安，他退学了，大概在程家忙着享福吧。时间过得飞快，在一个寒风凛冽的夜晚，我们得到消息，说是江安死了，原因是醉驾把车开进了江水里。我直觉事情没那么简单，大概跟程家是脱不了干系的。可是就算跟程家有关系呢，又能怎样？是他自己奋不顾身挤进程家的，这个结果无论是不是意外，都是他自己种的因。我爸妈倒是伤心了一阵，他们也拿江安当亲生女儿疼爱了那么多年，就算后来也被他伤透了心，但死者为大，这个时候哪里会再计较他的对错是非呢？只有难以抑制的悲痛。除了他们，没人为江安的死讯伤心难过，就仿佛是一片叶子掉落，悄无声息的，没有引起一丝动静，无人在意。这之后的某一天，江雪突然找上我。江雪更加憔悴无神了，她坐在公园的长椅上，午后的阳光洒落在她身上，本该是温暖的，她身上却散发着一种莫名的冷冷清清的孤寂感。你来了，江雪抬起眼皮，淡淡的望着我，看你的样子过得还不错。我笑了笑，是啊，我挺好的，你呢？想必也过上称心如意的生活了吧？江雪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才声音低哑道：“你不必嘲笑我，我过的是什么日子？难道你不是深有体会吗？”我单笑不语，懒得跟她掰扯，这条路是她自己争前恐后抢来的，难道现在还想指责我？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无非就是笑话我机关算尽，最后吃尽苦头罢了。你想笑就笑，我既然来找你，就不怕你笑话。这话说的我一时之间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本来我是想笑话他的，可是看着他死气沉沉的样子，就笑不出来了。还是开门见山吧，你找我什么事？我直截了当地问道。江班的死不是意外，是程子进设计的，因为他一边勾引程子进，一边又跟程远洋暗通取款，甚至还怀了孕。程子进那个疯子怎么会允许自己的玩物背叛自己？他折磨了江班很久，你知道吗？江班惨叫起来，声音可好听了。对了，程子进还亲手把那个野种给挖了出来，扔给了程远洋，然后才把江班丢进了那辆车里。江雪笑了起来，表情有种酣畅淋漓的痛快。江班是死有余辜，他毁了我一辈子，他罪该万死，活该！哈哈，我望着近乎疯癫的江雪，也不知道该同情江班还是该同情他。江月，还是你厉害，你确实比我厉害多了，我真是太愚蠢了，我连江班都斗不过，还妄想能拿下程子进，我比江班还活该，我撑不下去了，我的日子一天比一天难过，有时候我也会忍不住想，前世你在程家也不好过吧，就算你最后得到了程子进的爱，可是那个疯子能给得什么正常的爱情呢？说到底还不是折磨吗？我却疯了似的妒忌着你，像个小丑一样自作聪明，以为换了家庭就成了赢家，却过得比上辈子还要痛苦。我今天找你出来，就是想找个人说说话。总而言之，我的确做了对不起你的事，当然我也得到了报应。而且这辈子虽然是我耍心眼调了程家，可是事实上我也让你逃离了地狱。不管你怎么想，我觉得我俩扯平了，我不亏欠你了。希望你也不要再怨恨我，我这两辈子活得真不值。不知道我还有没有机会再重生一次？如果有，那下辈子我们俩好好当一回姐妹吧。听了这话，我内心感慨万分。江雪此刻仿佛换了个人一般，我知道她必定是经历了非人的折磨，才会有如此变化。她也算是为自己的心机付出了代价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不过应该是没有这个机会了。老天爷怎么可能几次三番地给人重来的机会呢？这一次已然是来之不易。我虽然放下了对江雪的愤恨，可是程远洋和程子进加注在我身上的屈辱和痛苦，我永世难忘。他们这样的人渣本就不配活着。就在我想着要不要联合江雪对付他们时，江雪却已经动手了。一天早上，一则突如其来的新闻震惊了所有人：首富程远洋一家子遇害了，凶手竟是养女江雪。说是江雪给他们下了迷药后，把程远洋夫妻还有程子进给绑了起来，然后实施了惨无人道的凶杀。听说宋云瑞全身上下没有一块好皮肤，舌头被割了不说，眼睛和嘴巴也都用订书器钉了起来，然后割破了手腕，身上的血流干而死。而程远洋和程子进更惨，四肢都被敲碎了，身上其他伤口密密麻麻，触目惊心，心脏都被挖了出来剁碎了，手段不正常到令人发指，让人根本就不敢相信这是一个女孩子能做出来的，简直就是个杀人不眨眼的疯子。江雪做完这一切后就跑了出去，在江边坐到了天亮。等警察找到她时，她却仿佛解脱了似的，笑着跳进了湍急的江水里。江雪也死了。我愣愣地看着关于江雪的最后一条新闻，心里格外沉重。我到现在还不敢相信江雪哪里来的胆子做出这么残忍而血腥的事情，或许她真的是被程子进给折磨疯了吧，所以在结束自己生命的时候豁出一切加倍偿还自己承受的痛苦，让那一家子恶魔得到该有的惩罚。仇恨有多深，手段就有多残忍。又一次来到公园，坐在江雪坐过的那个长椅，我有些怅然。微风轻轻拂过，恍如那天我和她并肩坐着默默无语。江雪，如果真的还有下辈子，那我们就好好做对姐妹吧。全文完。